那我们现在开始开会吧，我们今天就在这边了。那你要拿出骰子。哦，我看到了。第一项，哎，要先那个关飞行，开飞行。我要开始关飞行了。到底叫开飞行，开启飞行模式，关静音。第一项是什么？月令龙一阵飞体。杰克森就是应火星计划的月令跟龙，就是不是说银行都会印给他们的用户？对啊对啊，摆在家里。哦，那增加那个就会看一整年了，就那东西是大家拿了也不 care 是谁发的，然后但是会增加一整年。然后那就来甩。可我发现，因为月令跟农民其实差蛮多的，它的 TA 就分开，分开甩，但是差很多。月历六点，农民历干，那就不会是六了。两点，农民历果然不行。要甩谁负责？比较会应月历，亚佩，因为亚佩桌上有月历，或者忘记桌上有月历。四点，那不行。忘记桌上有月历。马克杨，两点嘛，看不懂月历。王永琪，五点。杰克森没有吴威霆的杰克森，四点，林恩阳四点，林恩阳两点，还有谁？月历专家高国威六，哎，果然高国威月历专家，高威是月历专家，但是这是明年开始吧？没有，你现在就大家现在就要规划了，要占得先机啊！大家不会明年才开始拿月历，对，他什么十月、九月就会开始拿。而且重点是，我们要印的是那个上面有火星人分站赛的赛程的月历。那怎么规划明年的比赛啊？那我们是不是要开始筛那个明年？我连下个月的比赛都不知道。所以我们那个什么，就是要那个第六季可以从下个月开始啊。那不然就从九月开始，我们要跟别人周期不一样，就我们是以赛季为单位，就可能从每年的九月开始，然后就是那个就有这个新的月历这样子。那你可以赛从几月开始啊？好啊，从九月开始。六点啊，你看一赛就六，这个很符合学生的周期啊。因为学生会比较喜欢我们这个版本，因为他九月就会学习，他会想要把学习的那个课程什么的都标上去。还记得我们上次我们上礼拜员工大会说，对对对，要有那个详细的那个任务说明。对，我们现在要详细说明。没有电？什么？有啊，有电啊，有电。我可能没有电，我这是假米电。我等一下可以看看是真米电还是假米电。我们有记得有定义过，就是那个真米电就是要可以那个都不需要插充电的，如果需要插充电就是假米电，就没有办法撑过一场会议的话。反正我现在有点危险，我剩34%，我可能要变假米电。是假米电，所以是哪四件套？第一件叫做事情的目的，事情的目的是使大家认识我们公司是吗？还使大家来参赛？比较偏那个，这个很不一样欸，不然我们来掷骰啊，目的是要让大家来参加比赛。六点啊，你看哇，那这两个可以是一起的、啊，没关系啊，那有另外一个骰另外一个，然后另外一个也是不用，那你可以骰另外一个，你又不想要自认识我们，我就不想自取其辱，你看那个一点的。然后执行的方式是，你要先决定赛制才决定赛程啊。那你不觉得这个月历的负责人也太辛苦了？他为什么是决定赛制的负责人？不应该筛另一个决定赛制的负责人？然后这个月历应该只是把这个决定好的赛制跟赛程印上去。人是负责人，你可以指派别人做。没有，因为就是这很奇怪啊，就是骰子可能会认为这个月历的负责人不适合决定骰子跟骰子，也有道理。那我们可以来那个另行掷骰，所以我们应该有另一个骰子跟赛制负责人，那可以，对，第六届赛制赛程负责人，所以他是赛制推动师而已，他只是要给我把赛制在怎么。什么时间？七月二十前生出来之类的。对，没错没错。所以他是人家赛制负责人。马克杨。啊，马克杨。六哦，一甩就六哇，连续的六，这第几个六了？啊，刚刚我们最近不是啊，不算杰克森，不算杰克森，一二三是第四个。你说连四个六，我连甩四个六，对嘛？所以杰克森乱甩，但没有差，我个人记录，那是我提的，没有啊，谁甩？那你可以抢着甩啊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就是有连甩四个六。赛程负责人也是同一个吗？赛不一定啊，赛制跟赛程是不同的，所以赛程谁负责呢？先甩杰克森不行，现在很危险，现在四个六。就杰克森可能不是最适合。
对啊，锦标赛你觉得你适合吗？以前赛程都是问骰子啊，我怎么可能？就我怎么可能负得起这个？哎、欸，有人负责甩骰子啊！那当然是我们，你很擅长甩骰子。好好，那我甩我负责赛程，关键一甩哦。啊、哦，五个六，五连六，哎，这一定要解开的，那个五连六太屌了，六。二是什么？安排什么制设计跟印刷吧，先设计，然后再印刷嘛。对，反正就是你要找一个人把这个叫做那个，就是反正就是美那个制作嘛，就是我们要很笼统的一个制作负责人，还是要细到什么美工？我觉得那样就太细了，你需要那么细吗？还是你可以找一个制作？我觉得不需要吧，因为要先赛制成出来的时候，到时候看有谁再决定用。找一个制作就好，到时候有谁也不一定。知道有哪些人可以用？没错，也不知道到时候到底有哪些人，可能到时候我们公司已经有十几个美编了，对不对？也有可能，所以现在不用决定这个。第四个要件是什么？事情的目的、执行的方式、消耗的成本。哎，不，第三个是调动了人力。调动了人力。重点是消耗的成本，减少应该是1000本以内，因为我们的参赛者应该少于1000人。我们这个月历要是那种就是日记本型，就是那种厚的还是薄的，还是桌历还是怎样，就是丢骰子啊。超了，现在那个现在是五连六了。如果是以大学生他们在宿舍，比如说在宿舍，就是桌历桌历。没有，那我觉得应该是要薄本，因为薄本才能要可以收纳。就最好就是这么大小，你要放桌子型的还是这种大小、这种尺寸？可是如果你随身携带，不会拿出来看吗？小本就可以随身带啊，随身带就用手机啊，他们会有 time tree 啊，但他们是要在宿舍的时候，他们在桌上就有一个。好，那就听节目。没有，不行不行，你自己决定，我不扛你的五连六。你有什么差？你有个一了。对啊，有什么差？哦，他已经有一个。我说你有一个一，你可以抢过去噻。那就没问题。你可以先抢过去，甩一个那个。我要甩一个桌力啊，这样你就那个排除一个错误选项。甩，桌力、啊。桌力。果然排除了一个错误选项，好危险。五点不是很高吗？很高，但是我们刚刚是那个五连六当中，我这个压力很大。我原本是想要说小本，没有，我原本想要小本、啊，那你就丢啊，那就你不敢。我现在有点犹豫，我在想有没有什么更好的选项，比如说是那种可以大到可以挂墙上的，可是宿舍這樣哦，其实也可以宿舍的门，搞不好。那你闪吧，要不然要职位不是我觉得我的目的是要死人来参赛，因为你宿舍的门，所以大家就可以一起看啊。对，可是那个就没有死人来参赛，他们会在那边，他就让别人看到啊。哦，不是，我是说在自己的房间，对对对，那就会有人会一起在，至少室友会看到，所以搞不好还可以写说我今天要去哪里，然后大家一起用。也有道理，挂墙上还有那个效果，所以确实做那个。就是大型的挂可以挂门上，好啊，我就压在这里了。那个大型的，跳出来，今天8连6就跑了。啊，就4点，太麻烦了，我的妈死了。5连6，今天只能捡5连6。呀，不然随身携带啦，最早那个随身携带小版。2点还是什么？你要每天撕，然后特定日才有那个。那就是日历就不是月历了。你一开始撒的第一点叫什么？月历。对，月历。对，我们可以那个大本的，就是你知道有一种资料夹，有那个很多孔的那种，就它可以自己夹，平常做笔记可以填充活页的那种。啊，我撒活页夹型，干，活页夹型。5点，看都不错，每个都不错，也是桌椅，每个都不错，但是每个都不行。看这个太难了啊，被死在这边是不冤枉的，这题很难。还有什么？扑克牌做成扑克牌，我觉得扑克牌不错，它还可以拿来打扑克用。虽然已经跟月历没有关系。6点、啊，你看好的提案，这也不是要月历，真的太难了。没有扑克牌型的月历啊，就是就是52张，52张52个礼拜。对啊，扑克牌前面一张牌上面是一个礼拜，然后是那个，听起来就可以变成一个月这样。那个、就是有就一张牌是一个礼拜，然后有那个礼拜的哪天是有比赛或是怎么样的。就你可能那个就是什么梅花一就是第一周，然后砖块第二周，红心第三周，黑桃第四周。太小了，这样很好啊。这个大一点，小啊，这个很好啊，就很好啊，就是对啊，就是这样啊，就是拿一个这个，就是知道哦，这个有比赛了，这样玩一玩就发现哦，这个有比赛，
这很不错啊，这个超有创新的。哎，这个扑克牌还可以印那个叉叉分站赛，就是什么？哦，对啊，你可以在那个背面这边印比赛规则。突然就不像是阅历。然后这样，大家熟的一看到，哦，一个西索倒管，这是 A 码这样子。不能再这样。可以做牌的扑克牌，但他要做牌必须要熟背每个道馆是哪个，然后他熟背之后就知道那个道馆什么时候比，这个超好宣传效果，而且大家会觉得很酷，会觉得说为什么要打一个可以作弊的扑克牌？但是那个作弊又他需要熟记每个道馆的时间跟规则，他才能够那个作弊这样。